大家好，我叫阿力，我是巴基斯坦人。我在网上教我德语，也教普通话，也教英语。昨天从哈拉吉回来，这儿太累了。今天我就打招呼一下大家，从明天开始教我德语，教巴基斯坦语言。我德语不太难，如果你们好好学习的话，那没问题。一个人觉得麻烦了，哎呀，这个语言怎么怎么学习，怎么学习，怎么学习？这不是的，你的脑子是你的仆人，你可以让他用一下，好吗？因为来中国有很多中国人也会说我的德语，来北京有很多中国人也会说我的德语。我也是北京人，我也会说普通话。这样互相帮助，互相学习。中国人来，很多中国人来了，巴基斯坦为了学习我的语，很多巴基斯坦人也去了中国，为了学习中文。你们可以过来巴基斯坦玩一玩，参观参观巴基斯坦。在网上跟我一起每天学习，我的语可以发给我信息，可以发给我多个短信。如果什么不懂的可以问我，我直接可以告诉你们，好吗？普通话不太难，我们的老师们的老师都是教我们普通话，然后下边的学习我们也学习，现在教你们。然后那个我德语呀，我德语我们是从小的时候是我们外在语言，但是很多中国人也会说我德语，很多中国人从中国过来巴基斯坦，然后学习我德语，他们也会学，他们也能拿，他们也不是会什么东西的。你的脑子是你的，你可以用，你会用它一个电脑样子，好吗？OK，再见，阿拉菲，再见。